咱们中老年朋友啊，是不是经常有这样的困扰？明明白天好好的，一到晚上身体就开始闹脾气。今晚腿抽筋，明晚又是浑身冒汗，要不就是一晚上跑好几趟厕所，搞得觉也睡不踏实。其实啊，我在营养咨询工作中发现，很多朋友都把这些当成了年纪大了的正常现象，觉得忍忍就过去了。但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，这些夜间的异常表现，往往是身体在给我们发信号，告诉我们营养或者健康状态出了问题。前不久看到一项研究挺有意思的，说我们身体在夜间的修复能力其实比白天要强很多。睡眠时，身体会分泌各种修复激素，帮助我们恢复体力、修复损伤。但如果营养跟不上，或者身体某些地方出了问题，这个修复过程就可能出现异常，反映在夜间就是各种不舒服的症状。所以今天呢，我想从营养调理的角度跟大家分享6个实用的调理秘诀。这些方法不仅能帮助改善夜间的各种异常，更重要的是能让咱们睡得更安心，身体更健康。如果你也被夜间的这些小毛病困扰着，不妨跟着我一起来了解一下，看看哪些调理方法最适合你。首先，第一个调理秘诀是补对钙镁，告别夜间腿抽筋。先说说最常见的夜间腿抽筋。很多朋友一抽筋就想到补钙，这个思路是对的，但补钙的方法可能不对。从营养学角度来说，肌肉收缩需要钙离子参与，但肌肉放松却需要镁离子帮忙。就像开车一样，钙是油门，镁是刹车，两个都得有才能开得稳。如果只补钙不补镁，就像车只有油门没有刹车，肌肉收缩了却放松不下来，自然就抽筋了。所以正确的做法是钙镁一起补，比例大概是2:1。比如每天补钙600毫克的话，镁就补300毫克左右。食物来源的话，牛奶、芝麻、绿叶蔬菜含钙丰富，坚果、粗粮、深海鱼含镁比较多。具体怎么吃呢？我建议每天早上1杯牛奶，晚饭后吃1小把坚果，比如核桃、杏仁各3到4颗。如果还是容易抽筋，可以考虑补充钙镁片，但最好选择柠檬酸钙和甘氨酸镁这种好吸收的形式。一般坚持调理2到3周，夜间抽筋的情况就会明显改善。但要注意，如果抽筋特别频繁，还伴着乏力、体重下降，那就不只是营养问题了，一定要及时去医院检查。接下来，第2个调理秘诀是调节激素平衡，缓解潮热盗汗。夜间潮热盗汗，除了更年期激素变化，很多时候也跟营养不良有关系。从中医营养学的角度看，这种情况往往是阴虚内热，简单说就是身体的水不够了，火就显得旺了，就像锅里水少了，很容易干烧一样。这时候需要滋阴清热的食物来调理，银耳、百合、莲子、山药，这些都是很好的滋阴食材。我经常推荐一个简单的食疗方，银耳莲子汤。取银耳1朵，莲子20颗，百合10克，加冰糖适量，炖煮1小时，每天晚饭后喝1小碗。另外，维生素 E 对调节激素平衡也很有帮助。坚果、植物油、鳄梨里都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， 每天吃1小把混合坚果，既能补充维生素 E， 又能提供优质脂肪，帮助激素合成。还有个小窍门，睡前可以用温水泡脚，水里加点艾叶或者生姜片，这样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身体散热，减少夜间出汗。一般坚持调理1个月左右，潮热盗汗的情况就会有所改善。但如果症状很严重，或者还伴有其他不适，建议去看看中医，可能需要配合中药调理。接着来看第3个调理秘诀，护肾养膀胱，减少夜尿困扰。夜尿多这个问题，从营养角度来说，主要是要养护肾脏和膀胱功能。中医讲肾主水，肾功能好了，身体的水液代谢就正常，夜尿自然就少了。黑色食物入肾，像黑豆、黑芝麻、黑木耳、桑葚，这些都是很好的补肾食材。我推荐一个简单的养肾粥，黑豆30克，黑米50克，核桃仁10克，一起煮粥，每周吃2到3次。这个粥不仅能补肾，还能提供优质蛋白和不饱和脂肪酸，对整体健康都有好处。另外，南瓜子对前列腺健康特别好，男性朋友可以每天吃1小把。南瓜子里的锌和植物石醇能帮助维护前列腺正常功能，减少因为前列腺问题导致的夜尿。女性朋友的话，可以多吃些蔓越莓，新鲜的或者蔓越莓干都行。蔓越莓里的原花青素能帮助维护泌尿系统健康，预防尿路感染。
在喝水方面，建议白天多喝，晚上6点以后就少喝了。睡前2小时尽量不要喝太多水，这样能减少夜间起夜的次数。坚持调理2到4周，夜尿情况一般都会有改善。但如果夜尿次数特别多，一晚上要起来4到5次，那就不只是营养问题了，一定要去泌尿科检查一下。我们来到第4个调理秘诀：抗炎止痛，天然缓解夜间疼痛。夜间疼痛，特别是关节痛、肌肉痛，很多时候跟身体炎症反应有关。通过饮食调理，可以帮助身体抗炎，缓解疼痛。深海鱼是最好的天然抗炎食物，像三文鱼、沙丁鱼、秋刀鱼这些富含欧米伽3脂肪酸，能有效减少身体炎症。建议每周至少吃2次深海鱼，每次100到150克。姜黄也是很强的天然抗炎剂，姜黄里的姜黄素能抑制炎症因子的产生，可以在做菜时加点姜黄粉，或者用姜黄泡茶喝。不过姜黄素需要和黑胡椒一起吃才能更好吸收，所以加姜黄的时候记得撒点黑胡椒粉。樱桃也是很好的抗炎水果，特别是酸樱桃，含有丰富的花青素和褪黑素。睡前吃几颗酸樱桃，不仅能抗炎止痛，还能帮助睡眠。另外，绿茶里的茶多酚也有很好的抗炎效果，每天喝2到3杯绿茶，但注意下午4点以后就别喝了，免得影响睡眠。在补充剂方面，葡萄糖胺和软骨素对关节健康很有帮助，特别是有关节炎的朋友，维生素 D 也很重要，它不仅能帮助钙吸收，还有抗炎作用。一般坚持抗炎饮食4到6周，疼痛情况就会有明显改善。但如果疼痛很剧烈，特别是夜间疼得睡不着觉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排除严重疾病的可能。第5个调理秘诀是润肺止咳，改善夜间咳嗽。夜间咳嗽从营养角度来说，主要是要润肺养阴，清除肺热。梨是最经典的润肺食物，特别是雪花梨。可以把梨挖空，里面放几颗川贝粉和冰糖，隔水蒸熟了吃。这个川贝炖梨对干咳特别有效，每天吃1个，连吃1周。蜂蜜也是很好的润肺止咳食物，特别是枇杷蜜、槐花蜜这些。睡前喝1勺蜂蜜，能润燥止咳，还能帮助睡眠。但要注意，1岁以下的婴儿不能吃蜂蜜，糖尿病朋友也要控制用量。白萝卜配蜂蜜也是民间常用的止咳方。把白萝卜切片，用蜂蜜腌制2小时，然后喝萝卜蜂蜜水。萝卜能清热化痰，蜂蜜能润肺止咳，2个搭配效果更好。银耳也是很好的润肺食材，可以用银耳、雪梨、百合一起炖汤喝。这个汤既能润肺止咳，又能养阴清热，对夜间干咳很有帮助。在生活习惯上，保持室内湿度很重要，太干燥的环境容易刺激呼吸道，加重咳嗽。可以用加湿器，或者在房间里放几盆水，保持湿度在50%到60%左右。一般坚持润肺调理1到2周，咳嗽就会有改善。但如果咳嗽超过2周还不好，特别是痰里带血，一定要去医院检查，排除肺部疾病。接下来是第6个调理秘诀，也就是综合营养支持，提升整体睡眠质量。最后这个秘诀是从整体营养的角度来改善睡眠质量，让身体在夜间能更好的修复和调节。首先是 B 族维生素，这是神经系统正常工作必须的营养素。B1、B6、B12 缺乏都可能影响睡眠质量。全谷物、豆类、坚果、瘦肉里都含有丰富的 B 族维生素，建议每天吃点糙米、燕麦、红豆这些粗粮杂豆。镁除了能缓解肌肉抽筋，还是天然的镇静剂，能帮助神经系统放松。深绿色蔬菜、坚果、种子类食物都富含镁。睡前吃几颗杏仁或者喝杯温牛奶都能帮助入睡。色氨酸是合成褪黑素的原料，褪黑素能调节睡眠节律。火鸡肉、牛奶、香蕉、燕麦里都含有色氨酸，睡前喝杯温牛奶配几块燕麦饼干，既能补充色氨酸，又能稳定血糖，有助睡眠。另外，适量的蛋白质对睡眠也很重要，蛋白质能提供必需氨基酸，帮助神经递质的合成。但晚餐不要吃太多蛋白质，免得增加消化负担，影响睡眠。在补充剂方面，褪黑素、伽马氨基丁酸、茶氨酸这些都有助眠效果，但最好在医生或营养师指导下使用，因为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。最重要的是要养成规律的作息习惯。
每天同一时间睡觉起床，周末也不要差太多。睡前1小时不看手机，可以听听轻音乐，看看书，让大脑慢慢放松下来。一般坚持综合营养调理4到8周，整体睡眠质量就会有明显提升，身体的各种夜间异常症状也会随着睡眠质量的改善而减轻。好了，今天分享的这6个调理秘诀，从补钙镁防抽筋到调激素止盗汗，从护肾减夜尿到抗炎止疼痛，从润肺止咳嗽到综合营养促睡眠，基本涵盖了咱们中老年朋友常见的夜间异常问题。当然，营养调理需要时间，不是今天吃明天就好的。一般来说，坚持2到4周会有初步改善，坚持2到3个月会有明显效果。关键是要有耐心，持之以恒。最后想提醒大家的是，如果夜间异常症状特别严重，或者调理一段时间后没有改善，一定要及时就医检查。营养调理是很好的辅助手段，但不能替代必要的医疗治疗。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帮到大家，让咱们都能睡得更安心，身体更健康。如果你觉得有用，不妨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让更多人受益。祝大家夜夜好眠，身体健康。